在现在全球呢武汉肺炎的疫情还没有延缓之际啊，在科学家又在中国发现了新品种的流感病毒。好，那么这次流感病毒呢是在猪只身上发现的，不过在中国已经有数起猪传人的现象，因此呢科学家都非常担心哦，在未来如果病毒持续变异的话，恐怕会爆发全球大规模的流行。来听一下专家怎么说。这只新的猪跟人的混种病毒流感病毒呢有一段时间了，不过2016年开始呢变成一个在大陆的猪只里面那个主要的病毒，专家都有点担心啊，怕它会就跳到人身上，在人身上造成流行，那这个流行甚至可能有全世界大流行的可能性。好，专家提到哦，先前感染过这个流感病毒的话产生的抗体哦，其实还没有办法有引发感染这一支病毒的这个保护力哦，而且目前也都还没有疫苗以及药物可以来治疗感染这一支新的品种的流感病毒。而且专家也提到哦，只要碰触到有感染过这个新品种的病毒的生猪肉的话，也有可能接触到病毒进而引发感染。而目前呢，这个 CDC 啊，就是疫情指挥中心，现在呢还在收集有关这个新品种病毒的资料，预计在稍后11点钟会召开记者会对外说明。